俄罗斯要变天了，2024年还没过一半呢，俄罗斯就出现了3个反常现象，连外媒都感到吃惊。首先，黑龙江周边很多市民都开车到俄罗斯加油，因为俄罗斯的油每升4.5元。俄罗斯的百姓一大早就来到中国吃早餐，边境口岸坐船往返只要7分钟，可以实现早上出国，晚上回家。出国留学的都能实现走读了。第三，随着中俄关系的日益加强，越来越多的俄罗斯进口商品进入了中国市场，受到了大家的热烈欢迎。比如说，这款俄罗斯进口的海盐，短短半个小时就卖出了上千单，大家都是3无单地囤货，以后在中国想要买到这么好的盐可能就难了，而且价格肯定也不会像现在这么实惠了。家里有条件的建议你能多炖一些就多炖一些，毕竟盐是比较耐储存的。吃惯了国内的盐再尝俄罗斯的盐，可能你后半辈子都不想换了。俄罗斯人做菜不放鸡精或味精，就放这个盐，因为